我现在变装完成了，我今天是一日果农，手握着，握着，哎啊，轻轻的就好了。哦，不要啊，真的吗？今天就看你了哈、哦，我忙我的，你要走了？对啊，我不是要帮我摘哦。每一日农夫没有这么好赚、哦哦。我等一下，我开始摘。又快到了中秋节了，中秋节除了赏月、烤肉、吃月饼之外，要干嘛呢？当然是要吃柚子啦、啊！因为要吃柚子，这一次哦，我的好朋友邓大哥打给我说，邀请我来他的兴旺果园，随我摘整片山的柚子，让我摘好摘满。所以这一次我是有备而来哦，我这一次跟 Suki 借了一台全新的 Carry， 我打算摘个它915公斤，满载直接回台北。传统上我们的印象啊，都觉得说像这种发财车啊，它的室内应该会非常的狭小，但是你看这个 Carry 的室内空间可以说非常宽广哦，跟以前相比啊，它的横向空间乘坐空间多了 8.9 公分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哦，两个人坐在一起的时候是一点也不拥挤哦，而且呢它这椅子还能够前后滑移调整哦，滑移调整的幅度有 10.5 公分，那另外在安全配备上哦，它也有双气囊，哎，这个就不是竞争对手哦都有的配备喽。那日本车嘛，整个设计哦相当的人性化哦，比如说它的排挡杆采用的是中岛式的排挡哦，在仪表板上头非常的顺手好打。那此外呢，它冷气非常的冷，像今天哦，这个已经发高温特报了哦。我们这样开来，虽然这台车没贴隔热纸哦，还是觉得这个冷气真的够冷。那有关置物空间方面，它也非常的充足哦，无论你的文件啦、哦、或者是零碎的东西都有地方放。好，我特别欣赏的是它驾驶座杯架的设计，这个杯架刚好在出风口前方，所以呢当我们喝饮料的时候，置杯架放在这里可以有一些保冷的效果，这设计相当好，而且拿取也相当的方便。那总之呢，这整个驾驶的环境相当的宽广，视野相当的好哦。如果这个平常在开的话，我相信哦，不仅方便好操作，而且呢也可以减低我们的疲劳哦。我刚从三义到院里呢，开过了一段山路，我翻过了整座山，到院里之后又经过了这么多的丛林的小路哦，终于来到我们这个今天要采收柚子的果园了。那一路上我感觉这一台 Carry 它的日本引擎呢，不只是轻量化，而且呢动力也非常的充足。根据原厂资料来看，这台科引擎啊，它有96.6匹的最大马力。而且最大扭力呢也高达13.8公斤米啊，不仅有力，而且呢它的油耗也可以到达平均每公升14.4公里，可以说是有力又省油哦。那当然除了动力之外，我今天来最主要的目的是要来摘满车的柚子回台北啊，听说邓大哥已经在那里等我了，我们就一起开工吧！我现在变装完成了，我今天是一日果农。站在我旁边的是我朋友邓大哥，邓大哥，你要教我怎么采啊？好啊，好啊，怎么采？这个柚子哈、哦，手握着，握着，哎啊，轻轻的一折就好了。哦，不要出手掌，不要出手指，不要出力哦。没有，它那个你的五爪就会留在柚子上面啊？真的吗？有精油啊，柚子有精油。哦，所以。这个地要留着吗？不用。哦，所以柚子是不用留这个地的。对，这样子一折就端了。哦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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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这个奇怪，我办公室也有两颗，你要怎么种不出这样子？啊，要用爱心啊。爱心？哎，我也有爱心啊。你看，我还千里迢迢从台北跑到你这里来摘，哎，这个真的很漂亮哎。今天就看你的吧。看，这是我整颗要摘完吗？没有摘完，你怎么回去？这也太多了吧！这一颗大概几斤？这
一颗差不多五百斤左右有了。五百斤，啊，这几条应该一斤有嘛？差不多，差不多。所以我要载五百颗，我已经腿软了啦，腿软了啦。再接再厉啦，很快的啦，这样子摘就一颗了啊。哦，这个全部都可以摘了，都可以摘了，因为季节到了。啊，邓大哥先教我们观众这个要怎么选一颗好柚子好了。哦，柚子哦，瘦瘦长长的啦，像那个杨梨型。嗯，最标准了。哦，所以像来啊，较好食。杨梨型啊，安尼啊，杨梨型，这杨梨型安尼啊。啊，我妈妈讲是要紧紧较重的。哎呀，较重的表示内底较有肉。嗯，不会皮很厚，皮厚就是那个水果就会比较轻的。哦，啊，什么款的较甜？较甜的。甜度哦，甜度它这个要放后让它后熟。就是放回家。在家里放个一个礼拜十天左右。比较刚好，所以要黄掉，哎，让它后熟，因为我们所有的水果都会后熟。哦，所以后熟跟甜不甜有关系？有差，有差。我等一下开始摘了，这一颗听说都要我摘，五百斤，所以三百公斤，我今天一定载得走。啊，我这一台一定载得走，差不多了，才三百公斤而已，载得走。但我不知道拔得到拔不到三百公斤啊，因为这个看起来血光也到了。就看你的哈，我忙我的。你要走了？对啊，我不是要帮我摘哦。那一日农夫没有这么好赚哦。我等一下，我开始摘。今年轻轻松松六百颗柚子已经入袋喽！这一台 Carry 哦，拥有超大货台，宽度、长度分别是2565、1660mm，这么宽，让我轻轻松松的载这么多柚子，而且载重可以915公斤，对上我今天摘的这六百颗柚子，真的是轻轻松松啊！好，现在呢，我就关起这个原装的三开式货台，而且这个货台呢，不只是原装的、哦、有经过原厂的防锈处理，而且呢它还是三开式的设计，最适合台湾使用。现在就跟着我们一起满载柚子回台北吧。哇、哦、今天真的有够累，采柚子没那么简单，以为当农夫很简单，当农夫很辛苦的。我们今天哦，这个来拍这一集哦，真的是史上无敌，超级累。中秋节为什么要吃柚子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哦，以前农业社会的时候，柚子啊跟游子是同音啊，游子要回家来中秋团聚嘛，所以要吃柚子啊。另外呢，柚子里面有籽。啊，听起来也很像游子的意思。游子呢，就是代表游子有孙，游子有孙呢，就游子有孙多福气。你看，在农业社会，多生一个小孩就多一个人手嘛，所以哦，中秋节要吃柚子。那现在为什么要吃柚子？就是因为以前留下的传统嘛。那你问我为什么中秋节要烤肉？中秋节要烤肉，其实呢，这个我知道。因为就是以前有一支广告，一家烤肉万家香，然后都在中秋节播，所以呢以后就变成中秋节要烤肉。但是呢全世界这么多华人哦，只有台湾中秋节烤肉，所以你看我说的对不对？不知道，应该对吧。哎，这叫什么大家知道不？这叫咖喱。咖喱不是现在人家每一罐有三种色的一款的哦，那那个也是啊，但我们农友都是用这种，为什么？因为买农药会送。以前我小时候用这个装，我阿妈叫我去买糖啊，买什么我都拿一个这个嘎机去，啊就装糖在这里面啊。但是这个我们都有分，为什么？因为呢，有一些人装农药的，不要拿错。哎，这卓兰中正路10号呢，看一下柚子，今天这柚子真不错。
做这种事情真的是要开货车来哦，不然这个如果是开，如果开休旅车来的话，应该装不了几箱，今天就白干了。好不容易有这机会，对不对 ？DIY 爱怎么踩就怎么踩，我们公司那几颗都被松鼠吃掉了，只好来这里有人雇的，看一次摘这么多。